讲义现在做的是第10个步骤了哈。第10个步骤，我们现在要创建，从这个主选单里头的创建 create 里头有一个 lights 里面哈，然后创建一盏 spotlight， 这是聚光灯。聚光灯知道就是我们在演舞台剧的时候啊，好，然后有一盏灯一直打在主角身上，然后主角跑东跑西，他就跟着主角就照东照西，跟着主角跑。然后它是怎么样特性呢？它有范围的，哦，就是那一圈，哦，那个圆圆的一个亮光的地方，那一圈就是它照射的范围。哦，所以你要知道它的特性，所以它照射的范围就是影响到的就是它的灯光的位置，哈，你必须要调整的、注意的就是灯光的位置以及投射的方向2个重点。灯光的位置以及投射的方向是这一盏聚光灯你所要调整的2个主要的重点哈。好，所以现在我们来到我的玛雅哈，然后现在按7，好，先按7看打灯光的形态，然后创建有没有 lights 里面哈 spot， 好，就是聚光灯。好，所以执行之后啊，它预设值都会给你摆在000的位置，好，就是有没有看到？在这里，好，那在这边的话，你看这个立体的三角锥，然后看到这个是有一个箭头，是指光的投射方向，好，所以这个地方，这个我现在游标在的这个000的点是灯光的位置，然后这个箭头的地方是投射的方向，所以我说聚光灯主要定位的2个重点是投射的位置，就这个点。以及投射的方向，就是它这边投射的方向。好，所以现在我要用什么工具来调整这2个重点，就是位置以及它投射方向？用这个工具有没有？最下面的工具。好，所以选到这盏灯之后，执行这个工具。以前我们是这样画，是只有位移嘛？那你只有位移的话，你就是只能调它的位置。好，那如果说你这样调的话，你看场景还是黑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这样平平的打，你没有打到地上啊，因为它是有一个圆圈圈的范围，那你打到空中，当然看不到这个地方还是黑的。好，所以用这个工具来调整的话，那它就是可以一次调整，好，这个聚光灯的位置有没有？这里有一个把手，然后这个箭头的方向有一个控制器，也有一个把手是调整它的投射方位。哦，所以你看，现在我如果调整它投射方位，你看往上打，那灯在下面往上打，但是地板还是黑的，对不对？哦，如果说今天我叫它这样放在下面往这个打，那它就会打到球，可是地板还是黑的。所以说灯必须要放在地上，还是要放在当然是放在空中嘛，哈，所以你就把它往上。你们不要笑，真的很多同学就是一直在放在地上，然后往天空打，然后问我为什么都没有效果。我真的就很多同学这样，所以我才会问啊哈。好，所以再来的话，现在你摆在空中之后，那这是它的投射方位哈，所以这样就可以看到它的随机跟互动，就灯光打的一个效果哈。好，所以现在我们讲过了。你要算图最终输出的话，还是要看你算图出来的效果，所以你一定要搭配你的进位。好，比如说我是要算这个进位，然后你要确定说这个灯是不是从头到尾都打到这个主角，这样才会是比较好的一个打灯的方法。好，那这个打灯的话，像现在如果说我从左上打下来，那它的阴影就会坐落在它右下的地方哈。好，所以你要去考虑说你的阴影是希望说，怎么样去显现，好，然后再来调你灯光的位置。那所以说像我可能依照这个进位的话，我就会希望它从这边打，那可能不要从侧边，可能往前一点，从这个地方打，从这里这样。好，我们也不要正着打，因为你如果正着打也不好看啊，就因为它阴影就完全是在后方，那光整个打在他脸上。如果我45度角打的话，好，那这因为它是一颗球啊，如果它是一个有人的脸的话，那鼻子的影子啊、嘴巴还有它立体五官的立体感，我就是要靠这个角度来描述嘛，灯光的角度来描述。好，如果说今天你从正面打的话，那个人的脸看起来就很扁平，
就不好看。好，这样子的话，它才有那个立体感，然后那个它的 shape 才会出来，就是它的线条才会出来。好，所以这样我们就从这45度角去打，然后配合你的这个刚储存的进位，然后看这样行不行。如果从这个角度打过来，那阴影就是坐落在它相对的位置。等一下我们开启阴影效果，它就会在这边。好，所以现在就请你们就是然后去 check 一下是不是每一张图都有照射到。好，如果说没有照射到的话，我们当然是可以调整这个范围，灯光范围的大小。那我们后续等一下再来讲，你们先帮我把它打好。你看它现在目前的结果是这样，可是我们等一下是可以调整这个灯光范围的。那你现在先把确定绝大部分的范围都有这个投射到就可以。好，那我把画面切过去就是 Create Lights 里面 Spot 然后用这个最后的这个工具，当然要选到灯选到灯再点这个工具那才会可以调整这盏灯